10月24日，国内吸尘器巨头莱克在苏州召开了发布会，推出了全新的3合1全屋洗地吸尘一体机。其实，在家庭清洁工具这个大类中，吸尘器和洗地机要分走一大部分的市场份额。但是这两个品类的产品升级速度一直在挤牙膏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产品的功能和形态几乎没有发生太大的变化。而至于莱克这次发布的新品，它不是一次简单的换壳迭代，而是创造了一个有别于现有产品的新品类。所以我们认为莱克的这款新品，无论是对于广大的用户，还是对于行业的发展，都具有一定的意义。当然，这个话说的有点早，我们也拿到了这款新品莱克天狼星 S680。至于它的表现究竟如何，我们来实测一下。为了让大家能够更直观地了解这个新品类它新在哪里，我们也找来了另外2款产品作为参考，戴森 V12 作为吸尘器类目的代表性产品，以及天可福万 2.0 LCD 作为洗地机类目代表性产品。同时说明一下，我们只是借助这2款产品，让大家可以更好地理解天狼星 S680在设计和功能上的差异，并非是跨品类的拉踩，这些都是很优秀的产品，也希望大家不要误解。先来看这3款产品在工作原理上的区别。吸尘器在工作时机身内部形成负压，将垃圾吸入到尘杯内，然后再进行尘气分离，垃圾留下，气体排出。经过多年的发展，吸尘器技术已经是很成熟了，一些高端型号所搭载的电机转速都可以达到10万转以上，对于灰尘和中小颗粒的垃圾具备非常出众的清理效果。而且吸尘器可以搭配多种配件使用，用于清理桌面、床褥等等。但是吸尘器的缺点是它只能针对于干垃圾，像地上有水的卫生间和地上有油污的厨房，这些都是它的禁区。所以在家庭清洁中，吸尘器一般还需要搭配一把拖把使用。再来看洗地机，洗地机的机身上有一个净水箱和一个污水箱，水流从净水箱流向滚刷，带走地面的脏污之后再流向污水箱。它的优势在于，无论是干湿垃圾、灰尘、水渍、油污，甚至是一些掉在地上的饭菜，都可以直接使用洗地机来清理。它的缺点是功能过于单一，只能用来清理地面，无法深度清理地毯，木质地板也要慎用。而且和吸尘器相比较起来，洗地机的吸力要小很多，所以如果想要进行全方位清理的话，洗地机可以和一些小型的吸尘器搭配使用。3合1全屋吸尘洗地一体机。举个例子，在以前打电话要用手机，拍照要用相机，但是突然有一天出现了一个叫智能手机的产品，既能拍出不错的照片，堪比相机，同时又能打电话。莱克这次推出的3合1全屋吸尘洗地一体机，它就有点类似于这种感觉。这款天狼星 S680具备了可以媲美戴森 V12 的意见参数，搭配的配件也可以实现多场景清理。同时它也和天可福万一样搭载了水箱，可以湿拖吸水，清理液体污垢等湿垃圾。接下来咱们就对这3款产品进行清理体验方面的实测。为了模仿真实的使用场景，我们找了一间闲置了将近1年的房子，然后使用这3款产品进行使用体验方面的实测。首先是地面上的灰尘，为了提升难度，我们又特地撒了一些尘土在上面。先是戴森，一轮清理之后没有任何的残留，表现很不错。接着是天可，清理之后地面上有很明显的一道残留，反复清理几次，依然还是会有残留存在。原因是什么呢？我们反复测试了几次，主要是因为天可在工作的时候滚刷是沾了水的，当湿漉漉的滚刷遭遇到大量的尘土之后，也就成了这一道残留印记。解决的方案也很简单，再清理一次就行了。最后是莱克，一轮清理之后，同样是没有任何的残留，非常干净。综合来说，戴森和莱克都是轻松过关，天可因为滚刷有水，需要反复多清理几次。除了浮灰之外，厨房的地板也是清理的重灾区。在原有油污和陈年印记的基础上，我们又追加了牛奶和燕麦。因为戴森无法针对湿垃圾进行清理，所以这一轮是属于天可和莱克的战争。就这2者的表现来说，都还是不错的，没有大面积的残留。再来看细节，天可这边有一些纵向的条纹，应该是牛奶的残留；莱克这边也有一些横向的条纹，但是更淡一些，并不明显。此外还有一个差异点，天可清理之后的地面是略带潮湿的，但是莱克是偏干燥的。这主要是因为天可的水是直接作用在滚刷上，所以所过之处都是湿漉漉的，毕竟是洗地机。但是莱克的喷水口在滚刷的前端，由用户决定什么时候喷水。这种定点喷水的设计会更具有针对性，而且是前喷后吸的设计，清理之后地面可以保持干燥的状态。
地毯上的各种果壳、灰尘同样是很严峻的考验，因为垃圾很容易藏到地毯的缝隙中，所以需要滚刷对地毯进行强有力的拍打，然后再借助大吸力将垃圾带走。这两个条件缺一不可。但是不巧的是，天可伏案搭载的是软绒滚刷，这是一款偏向于硬质地板的滚刷，而且它会打湿地板，所以这一轮的清理中，我们就先撤下天可伏案，由戴森和莱克天狼星进行清理。先来看戴森，我们给它换上了地毯吸头，测试开始之后表现很出色，多种垃圾都能够清理掉。接着是莱克，一轮清理之后同样表现很出色，没有垃圾残留。但是也提醒一下大家，对于 豆这种大颗粒垃圾，最好还是不要去吸它。我们的戴森就因为清理 豆导致气道堵塞了2次，实在是得不偿失。清理完地面之后，我们还要对家具、床褥、桌面等场景进行清理。天可听说了要清理这些场景，骂骂咧咧的退出了对比，所以这一轮依旧是戴森和莱克天狼星进行清理。就清理的效果来看，其实二者的差异并不大，一些表面的浮灰都可以轻松的去掉，一些深层的印记还是需要借助其他的工具，二者算是打了个平手吧。在清理实测的时候，我们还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对于床底、沙发底、衣类底这类比较低矮的空间，戴森和莱克是可以触达的，几乎是以一个水平的角度进行清理。但是天可因为是后置的水箱，无法清理这些低矮空间。总结一下，经过以上的清理体验，很容易得出一个结论：戴森和天可在各自的领域内都具有很出众的清洁效果，但是一旦超出了这个领域的边界，将会束手无策。莱克天狼星作为一个新品类，它最大的优势就是将领域的边界进一步的扩大了，不管是吸尘、洗地，还是全屋多场景的清理，都可以应对。这也是它产品名字中3合1的来源。在其他的使用体验方面，3款产品呢也是各有千秋。比如这3款产品都搭载了彩屏，天可和莱克都带有语音提示，对家中的老年人用户会更加的友好。在清倒垃圾的时候，天可和莱克采用的都是固液分离的设计。除此之外，戴森有激光探测，天可有电解水除菌，莱克还加入了滚刷的风干功能，各有各的优点，咱们就不放在一起对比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对于莱克新推出的这款天狼星 S680的体验分享。这是一个3合1的全新品类，我们也可以理解为它的功能是包括了吸尘器和洗地机，甚至在部分细节上要处理的更加人性化。对于全屋的清洁，以前是需要起码2种以上的清洁工具，现如今1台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功能方面高度的集成化，我们认为这也是未来的发展方向。好的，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有可能的话，麻烦大家给一个关注和3连。那咱们下期再见。拜拜。